来，准备，开始。好，谢谢。下面我们把彭于晏的切出来，准备，开始。彭于晏因为有一双非常漫画的眉毛，所以他做什么都特别的卡通。好，两位请出列。我跟你说，其实我刚才听说我经典没有拍到。这样，先在外面表演一下，来，准备，你刚才的那个是，好，年过完了要上班了，开始。好，好，我们首先看谢娜的截图，来，请看。丰盈的苹果肌，对，听到要上班，两脸放着光啊！来，那我们彭于晏的表情截在哪一帧呢？我们来请看。哎，对，新一任的表情里，我想问一下这位彭同学，那个兰花指你如何解释？我在敲键盘啊，上班啊。你敲键盘都带兰花指的？就因为我敲键盘比较不好，我都用前面三根，后面两根就没敲了。我觉得我们两个是用不同的态度对待上班这件事情。好，我们首先看一下谢娜要配的文字是：来一杯82年的拉菲压压惊。你都喝上82年的拉菲了，你还上啥班呢？好，我们看一下彭于晏配的文字是。我热爱我的工作，我觉得这个赢了，我觉得这个赢了，为难了，这个为难，这个确实是比较高水平的一次对决。那么我们的五位评委啊，有两位来自快乐大本营，有一位是我们这个非常优秀的幕后花子导演，还有两位是来自天天向上，他们在最后这个终极对决上会投给谁呢？到底是粉色的娜娜还是蓝色的彭于晏？3、2、1，请投票。这个绝对是黑幕，有黑幕，有黑幕，有黑幕。好，我们每一个导演都来说说看为什么。什么好，首先来薇薇，你为什么是选择的彭于晏？第一，确实他表情做得很好；第二，是我想看彭于晏变成表情包之母。他想看彭于晏变表情包之母。好，来子子，你选的是娜娜对吗？我选的娜姐。为什么？因为娜姐她的这个字压得非常好，因为首先第一看上去就很有内涵，82年的是有历史渊源的，82年的拉菲，这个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呢，她详细的描述了我每年过年的一个状态，就是每年过年我要上班之前，我都会跟我们的制片人来喝一瓶82年的拉菲。对，就是这样的。天天向上喝拉菲的，你怎么待遇那么不好？他们喝拉菲的时候带你喝吗？啊，带不带？他们喝拉菲的时候，我热爱我的工作。哇，好，来，浩浩导演，我觉得彭于晏呢，就是胜在真实，但是娜娜胜在自我麻醉。就是因为明天要上班了，还要来一杯拉。一下戳中了我们这些小人物的心事，对不对？来杯拉菲压压惊。他说了自我麻醉的时候，我的软肋被击中了，我一直在自我麻醉。好，你这个首先恭喜你蝉联了表情包之母。不，确实，我必须得说，我这是有点浮夸了。不，你这个重点，我就选彭于晏。我也觉得彭于晏这个重点是在他的文字和他的表情南辕北辙。但是没有办法，我因为黑幕。